少年游，润州作，宋·苏轼。去年相送余杭门外，飞雪似杨花。今年春尽杨花似雪，犹不见还家。对酒卷帘邀明月，风露透窗纱。恰似环娥连双燕，分明照画梁霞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去年相送于余杭门外，大雪纷飞如同杨花，如今春天已尽，杨花飘絮似飞雪，却不见离人归来，怎能不叫人牵肠挂肚呢？卷起帘子，举起杯，引明月作伴，可是风露又乘隙而入，透过窗纱扑入襟怀。月光无限怜爱那双宿双栖的燕子，把它的光辉与柔情斜斜地洒向画梁上的燕巢。这首词作于公元1074年三月底四月初，苏轼时任杭州通判，因赈济灾民而去润州，为寄托自己对妻子汪润之的思念之情，他写下了这首词。